看这发动机的内部全是油泥和积碳呢，而且发动机还传出咔咔异响声。就是这种咔咔的异响声，连带着发动机烧机油非常的严重，吓得车主大哥不敢开了。车辆到店经过了检查，发现发动机内部全都是油泥和积碳，发动机内部已经被厚厚的一层油泥给糊上了。就是这种故障，车主在当地的修理厂得到的报价是18000块钱，需要大修发动机，更换钢筒活塞4配套。其实这种故障维修起来非常的简单，根本不用大修更换4配套。我的维修方法只需将发动机分解开，将内部的配件进行清洗一遍，就能解决问题。像活塞上出现了这种轻微的划痕，以及钢筒上的划痕，我们可以进行修复，是不用更换钢筒活塞4配套的。按这发动机的内部就是因为加了甲基油，导致内部全都是积碳和油泥，这种油泥时间长了会直接堵油道，所以发动机会产生的敲缸异响声。发动机内部出现了这样的油泥，必须拆下来清洗，在车上怎么洗也洗不掉，里边的内部油泥必须清理的像我这样干净，必须给它洗得干干净净的，不洗干净了还会堵油道，发动机还会出现响声。下一步的操作就是将这台车更换一组改进的加大活塞环，这种改进的加大活塞环每一台车都可以用。这原车的活塞环已经断了，活塞环断裂，包括油环的环口间隙小，这都是原厂出来的配件的缺陷。咱们更换了改进的活塞环，环口间隙要比原车的大一点。像我这种改进的加大活塞环会更有弹性，能使活塞在钢筒内部更有稳定性。同时再给它更换一组耐高温的气门油封，普通的气门油封更换到发动机内部，经不了高温，用不到几万公里又会出现了油封变硬，导致烧机油。下面开始进行组装发动机，像我这种维修的方法既省钱又能保留原车配件。您的爱车发动机也出现了像我这台车这种拉缸的现象，是千万不要大修更换钢筒活塞4配套的，只需像我这样进行维修就可以解决问题。拉伤的钢筒也已经修复完毕了，像这种原厂的钢筒再跑10万公里根本一点问题没有。看这发动机的内部处理的多干净，跟新的一样。像我这种保留发动机内部原厂配件的维修方法，比你们正常更换钢筒活塞4配套的发动机要使用的更长久，而且还更省钱。因为我们维修发动机的品质就是保留原装配件，咱们只需像我这样给发动机做个大保健，就能解决发动机烧机油的问题以及敲缸的异响声。看到这里的老铁们，如果您的发动机也出现了各种问题困扰着你们都可以来找我进行维修。我的维修理念就是以修为主，尽量不换，就是像我这样一步步认真负责的操作。这台车的发动机马上要组装完毕了，咱们准备一起看效果。在这里介绍一下，我发动机是汽车上最重要的部件，老铁们在维修的时候千万不要将发动机交给一个换件工来进行维修啊！算我求求你们了，我们一定要爱护我们的发动机。在这里非常的感谢这台来自黑龙江的车主对我的信任和支持。发动机已经组装完毕，来启动。发动机完美着车，一起来听一下声音。这发动机的声音听起来太完美了，只有保留了原装配件的发动机才能传出这种声音。看到这里的老铁们，我这种维修的方法你们看了满意吗？